剪辑的时候，我们肯定遇到过音乐太长，但是想把它剪断，但是又不知道该怎么去剪，不知道怎么把它剪得自然。今天的每日一镜给你带来一个超实用的小技巧，那就是音乐剪断处搭配音效。比如我们看下面这个例子啊，这首音乐我们先听一下。OK， 如果说我们想把这个音乐从这儿切断，是不是觉得稍微有点突兀啊？突然，那么怎么办呢？有办法，我们可以搭配一个音效，比如说在这个地方我放一个短的这种磨砂的故事，我们再听一下。加了这个音效之后，是不是有一种这个音效啊推着它突然把这个音乐切断？但是呢，这个短的磨砂物质呢，还是稍微的它的有点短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我们再搭配一个空灵的音效放在底下，我们再听一遍。同样的道理啊，如果在音乐切断以后，后面想突然开始，我们也需要搭配一个音效。我们看后面这个例子。好，我们先听一下这一段啊，这一段音乐呢，也是它有一个节奏的变化啊，也是突然开始的。我们听一下。它是这样突然开始的，对不对啊？如果说你想把它衔接的，比如说你衔接一个转场的镜头、快速的镜头啊，你想把它这个音乐不要那么突然的开始，要丝滑顺畅的开始，那我们在底下可以搭配一个空气物质，我们可以听一下。这样子有一个上升，有个空气的这种wush，它再搭配这种突然起势的音乐的话，就会丝滑顺畅一些啊。我们再听一下。这就是这两个音乐剪断，然后我们在底下搭配相应的音效之后呢，可以让它变得自然丝滑的一个小技巧。那这个音乐剪辑的技巧呢，其实我是来自于 SoundCloud 的这条短片里面它的这个音效的设计。我们先听一下这一段。这个地方的音乐呢，我跟他选择的是一样的音乐，然后在他音乐结束的那个点呢，他也是搭配了那种就是摩擦的物质啊，然后加了一个比较拖尾、比较长的那种空灵的物质啊，作为一个铺底。同样的，他在音乐起始的地方呢，也是这样处理的。我们看一下啊。You'd be proud of me, man. 它也有一个上升的这种空气物质在最开头。Proud of me, man. 所以呢，下回我们想创造剪辑节奏，或者是想把音乐切断把音乐的切断那个点找到以后呢，我们不妨试着搭配一些音效，就可以让这个音乐的切断点变得丝滑自然一些。昨天我的音效库呢又更新了一个文件夹，叫做空气物质我也全部中文命名了。购买之后的朋友呢记得更新。而且呢，我的音效小教程呢也在同步更新当中这个视频教程又更新到了006期。每天用过一个音效，今天我们继续看空灵物质的用法。这种空灵的长物质可以一般用于视频的开场，特别是开场，记得一定要学起来。那音效库的价格不变，我会为大家尽力做好各种内容的服务。OK， 我们下期见。